汽车水箱堵塞的非常严重，还能正常使用吗？眼前这个水箱散热器就因为堵塞严重，发动机经常性的高温已经不能正常行驶，但是这里的维修店却可以进行清理，因为全新的水箱还基本需要进口购买，所以去往维修店就会更具有性价比。在维修之前，此时可以看到从水箱里面倒出来的并不是冷却液，而是他们经常添加的免费自来水。自来水产生的水垢还有水锈就会导致内部水道出现堵塞。为了将水箱内部密密麻麻的水道清理干净，师傅就要先对水箱进行分解。由于这个水箱还是第一次清理，所以师傅只能利用角磨机将上面的储水室给裁切下来。因为这种纯铝制作的水箱和现在的胶木水箱并不相同，没有可以拆卸的位置，全部都是采用焊接。在把储水室裁切下来后，可以看到内部的水锈还是非常严重的，师傅就需要先用钢丝刷把两侧清理干净，然后为了方便对内部的水渍进行细致的疏通，他们会先加入草酸对水渍还有水锈进行溶解，随后再经过长达2分半的等待后，师傅还需要对内部细小的水道进行疏通。像这个过程看起来容易，实则一点都不简单，如果稍不注意，可能内壁就会出现破损。好在师傅的疏通经验非常丰富，他凭借非常熟练的操作下，此时内部堵塞严重的水道就清理完毕了。接下来师傅只需要对水箱进行冲水测试，在确保内部密密麻麻的水道都没有问题后，这时候还要再利用草酸对表面残余的水渍进行溶解。因为草酸在金属表面清洗领域具有显著的应用效果，它不仅可以溶解金属表面的氧化物污垢，还可以达到清洗金属表面的目的，有效地去除金属表面的氧化物、油污和锈蚀产物，使金属表面恢复原有的光泽和性能。水箱内部堵塞严重的部位很快的已经清理完毕了，可以看到表面已经恢复了原有的光泽度，密密麻麻的水道已经恢复了正常的流速和透彻性。为了彻底解决发动机高温的问题，严谨的师傅还需要对表面的散热网进行细致的处理。他会先在表面倒上经过稀释的草酸，率先溶解内部残余的污渍，然后再通过高压水枪对内部残余的灰尘进行冲洗。像这个过程还是比较解压的，水枪清理过的位置都会恢复正常的色泽。对于处理完毕的水箱，紧接着师傅还要将储水室焊接到原来的位置。这个过程师傅利用专用的铝焊条熟练掌控乙炔的加热温度，因为拼接处已经提前涂抹上了助焊剂，融化的铝水会直接吸附填充到缝隙之间，整个拼接处很快的已经焊接完毕了。现在大家感觉这家小作坊的清理效果如何呢？